他们来过这里吗？我们是不是一直在错过什么呢？当我们举起望远镜，仰望遥远的星系，幻想那里可能存在着像我们一样的智慧生命时，或许忽略了一个更加令人震惊的问题：如果外星文明已经来过地球附近了，如果他们留下的痕迹其实一直藏在我们看得到的却从未留意过的地方了，我们习惯了将宇宙的奥秘投向了光年之外的星辰，却鲜少认真打量自己脚下的土地、头顶的月球，甚至那些静静环绕太阳运行的小行星。但在科学的最前沿，有一群人正在重新审视这个问题。当我们仰望星空，思考外星生命的存在时，我们把目光投向遥远的银河深处。但你有没有想过，外星生命其实可能比我们想象的要近得多？我是你们的新朋友敏感，点个赞，点个订阅，支持一下。也许他们并不在多少光年之外的星球上，而是就藏在我们身边，比如月球、火星啊，甚至是绕太阳转的小行星带里。听起来像是科幻，可这个想法其实早在1个多世纪前就有科学家认真提出过。19世纪末到20世纪初，有位著名的天文学家罗威尔，他坚信火星上存在文明。他认为火星上的运河不是自然形成的，而是火星人修建的灌溉系统，用来把2极的水输送到干旱地区的城市。虽然当时不是所有人都同意他的说法，但火星可能有生命，甚至有城市和科技的观点，确实在科学界掀起了一阵热潮。这股风潮也影响了文化圈，比如威尔斯在1898年写下的《世界大战》，讲的就是火星人入侵地球、掠夺资源的故事。人们开始认真思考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真的在宇宙中是孤独的吗？还是其实早就有别的智慧生命在默默注视着我们呢？如果真的在地球附近发现了外星科技，那影响可不是就能用震惊2个字概括的。它不仅会彻底打破人类是宇宙中心的幻想，更意味着有某种文明已经早早抵达了我们的家门口。你看，一种可能是外星文明在遥远的星系里面存在，我们只能用望远镜猜测它们的模样；而另一种可能是他们的探测器甚至飞船就曾光顾地球，或者还藏在月球背后、小行星里。这2种情况的区别不亚于空谈理论跟铁证如山的差距。在浩瀚宇宙中，遥不可及的距离让大多数联系都变得几乎不可能。但如果他们已经很近了，那就完全是另一回事了。当然了，罗威尔的火星运河最终被证明是误会。后来更精密的望远镜发现，那些运河只是光学错觉。再后来到上世纪60年代，探测器实地观测的结果更是令人失望。金星炙热如炼狱，火星则一片荒凉，根本不像是能孕育文明的样子。于是科学家和作家们的目光转向了更遥远的宇宙。但这是不是就意味着他们没来过呢？也不一定啊。想想我们自己，人类也早就开始向星际伸出手了，不是吗？1977年，美国拉萨发射的旅行者1号和2号探测器已经飞出了太阳系，还有先驱者号、新视野号这些探测器正继续深入星际空间。现在科学家们还在研究一种微型的飞行器，用激光加速，让它能以光速的一小部分速度冲向邻近的半人马阿尔法星系。换句话说，我们人类的科技已经在理论上可以跨星系探索了。那如果我们都能做到这些，一个拥有上百万年的科技累积的外星文明，难道不能比我们做得更好吗？银河系那么大，既然能孕育出地球这样的生命星球，那么也很可能能孕育出其他类似的智慧生命。他们有没有也在四处探索呢？有没有可能他们的探测器就顺路来过我们这呢？可惜的是，现在大多数的科学研究仍主要把精力放在观测遥远的星系上，反而忽略了我们后院的可能性。过去20年里，人类发现了近6000颗系外行星，这种成就固然令人兴奋，也激发了寻找遥远生命的热情。但与此同时，我们是不是也该留意一下，也许有些客人早已到访过我们家了，只是我们还没有发现他们留下的痕迹而已。这场关于我们是否孤独的宇宙调查还远远没有结束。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宇宙中真的存在生命，那我们该如何发现它呢？现在科学家们正全力投入到一个叫做生命应用科学的领域，
试图回答这个终极问题：我们在宇宙中是孤独的吗？所谓生命印记，简单的说就是能证明生命存在的痕迹，比如某些特殊的化学气体啊、生物活动产生的物质，甚至是某些复杂的结构特征。像 NASA 这样的机构已经启动了一系列重大项目，就是为了找到这些生命的蛛丝马迹。其中一个特别吸引的构想，是一项未来将在21世纪40年代发射的宜居世界天文台任务。这台超级望远镜的目标是扫描遥远系外行星的大气，看看里面有没有像氧气啊、甲烷这样可能由生命制造的气体。这背后还有一个很有趣的事实，在地球大气中的氧气啊，其实是在过去25亿年里大量产生的。而在这之前呢，虽然地球已经诞生了生命，但它们主要依赖的是甲烷和二氧化碳这样的气体。也就是说，如果我们在其他行星上发现这些关键气体的组合，很可能意味着那里曾经或者现在存在生命。当然，科学家们并不只是把目光投向遥远的行星，我们自己的家，比如太阳系啊，其实也一直被仔细搜索。比如2021年登上火星的毅力号探测车，携带了专门用来寻找远古微生物痕迹的仪器，而对木卫2、木卫3、土卫2、土卫6这些冰封世界的研究也显示，它们的冰层下可能藏着深不见底的液态海洋。水是生命的基础，有水就有可能有生命。但故事到这里还没有完，科学家们的思路已经从寻找活物升级到了寻找文明，这就引出了一个新方向——技术印记。换句话说，不只要找有没有生命，我们还要找这些生命有没有发展出像我们一样的科技。怎么找呢？我们可以从我们自己的出发，拿地球的经验当样本。比如，我们工业活动会释放出大量的二氧化碳，这是化石燃料燃烧后的副产品。我们还制造了卢夫汀，这些稳定又持久的工业气体，它们在大气中能停留上百年，是很强的温室气体。如果我们在其他行星的大气中也发现了这些物质，那就很值得怀疑了，是不是那里也有文明呢？另一种方法则比较浪漫，搜寻城市的灯光。如果某个星球的页面发出不自然的光晕，说不定就是城市照明留下来的信号。当然，这一切目前都基于我们自己的技术水平，我们只能设想像我们一样的文明会留下什么样的痕迹。但是那些比我们领先几千年、几万年的超级文明，我们几乎难以想象他们的存在方式。这引出了一个耐人寻味的问题：如果他们真的存在，他们为什么还没来找我们呢？或者他们其实早就来了，只是我们还没有发现。这正是我们探索宇宙的最大动力之一啊！我们在寻找别人，其实也是在寻找自己。我们总爱把外星文明想象成生活在遥远星球上的高智慧生物，他们拥有发达的工业，像我们一样经历过科技革命，掌握着物理、化学等自然规律。或许他们的世界和我们不太一样，但一定也掌握着某种科技啊！而如今的我们正具备了前所未有的能力，去寻找这些文明留下的科技痕迹。这不只是幻想，而是建立在严谨科学理论和持续观察基础上的大胆推测。有趣的是，我们总在望远镜里寻找遥远系外行星上的技术特征，却很少认真思考一个问题：有没有可能外星科技其实早就来过我们这儿？这种想法早在1960年就被提出了。美国科学家布雷斯维尔在《自然》杂志上发表了一篇名为《来自高级银河共同体的通讯》的论文。他认为，与其等外星人给我们发电报，不如去找他们派来的探测器。在他看来，一个高度发达的文明不太可能把注意力只放在自己的星球上，他们更有可能像我们一样，想知道邻居都有谁，所以他们会派出一种自动运行、可以自给自足的探测器，有可能还有人工智能来探索周围的信息。那目的是什么呢？收集信息、寻找生命、尝试沟通。从效率角度看，布雷斯维尔的设想非常合理，比起用无线电波互发信号，不如直接派一台设备来。说起来，这不就像我们现在做的事吗？1970年代以来，先驱者号、旅行号、新西兰号这些地球制造的探测器已经正朝星际深处飞去了。再往前一步，科学家们正在研究突破射星项目，计划用激光加速卫星飞船以1%光速冲向比邻星系统。那里有一颗位于宜居带的内地行星，是我们最近的外星邻居。换句话说，我们已经有了星际旅行的雏形，那就意味着其他比我们更先进的文明也完全有能力派出探测器来我们这里看看。问题是，我们有没有好好找过来？答案是几乎没有。
至今真正尝试验证布雷斯维尔假说的研究非常稀少。不过有一种颇有前景的方法，就搜查太阳系内的拉格朗日点。这些点位于两个大自然天体之间，比如地球和太阳之间，或地球和月球之间，它们是引力平衡区，简单理解就是宇宙停车场。在这些点放置探测器的话，可以长时间稳定存在，几乎不耗燃料。NASA 的韦伯空间望远镜就停在地球与太阳的 L2 点，说明这些位置也非常适合长期部署设备。早在1980年代，科学家弗雷斯塔和瓦尔德斯就曾经对这些拉格朗日点、地球和月球之间的空间进行了细致搜索。他们用的是望远镜和无线电波探测器。结论是，如果那里真的有大约10米直径以上的金属物体，而且已经停止运行的话，它们应该是能看得见的，但他们没有找到。这意味着什么呢？可能真的什么都没有，也可能它们隐藏得更好，或者体积太小太先进，只是我们看不见。近几年，科学家们将目光转向了一类神秘的访客，那些从遥远星际穿越而来，突然闯入我们太阳系的天体。最引人关注的例子莫过于2017年的那位过客奥莫莫。这是一块形状像雪茄一样的天体，它飞行轨迹明确显示来自太阳系之外，它没有彗尾，不释放气体，却又莫名加速，种种反常行为让人怀疑这到底是自然天体呢，还是某种外星探测器？为了解答这个问题科学家们立即用射电望远镜对它进行了监听，想捕捉一点点可能的无线信号。可惜的是，什么都没有听到。最终，大多数天文学家更倾向于认为它是一种前所未见的星际卫星。不过这并没有能彻底扑灭人民心中的那把火。如果它真的是探测器，我们又怎么能看穿它的伪装呢？还有一个更诡异的案例，来自一组历史底片。研究人员们在分析1950年由帕洛马3天文台拍摄的照片时，意外发现了9颗瞬间亮起又迅速消失的光点，看起来就像是星星突然冒出来又熄灭了。奇怪的是呢，这些光点在其他时间拍摄的底片中却完全没有出现。如果这些光点不是底片污染或其他误差，那就非常耐人寻味了。更让人起鸡皮疙瘩的是，这些照片拍摄的时间比人类第一颗卫星发射的1957年还早，所以这些东西绝不可能是我们人类造的。当然，目前还没有确切结论，但这个研究提醒我们，或许外星访客真的是偶尔造访，只是我们过去没有注意到。除了观测天空，科学家们还在思考另一个可能性：外星探测器有没有可能就藏在我们脚下，比如月球表面？现在的图像识别和人工智能技术已经能自动分析海洋数据，去寻找那些看起来不太自然的痕迹。比如，我们可以对阿波罗登月点或坠落探测器的遗迹用作样本来训练 AI 识别类似的人造物体。如果月球上有个外星探测器的话，我们或许真的能在图像中找到它。遗憾的是，相比于几十年来关于生物特征的系统研究，寻找技术特征这条路还走得非常缓慢。科学界花了几十年发展出了一套完整的模型，比如如何在火星土壤中找微生物在莫尔里的地下海洋中找到有机物这些生物探索已经成为主流、成熟、可重复的科学路径。而技术特征的话，也就是寻找外星文明留下的工具或污染物，虽然越来越受到重视，但还远远没有达到那种理论深度和研究广度。简单说我们在宇宙中找生命的热情很高，但在自家后院找外星科技的努力才刚刚起步。说起来挺讽刺的，我们敢于仰望星空，想象几光年之外的外星文明，却不敢认认真真的看看自己的后院。比如，如果外星技术真的存在于太阳系内部的话，我们为什么至今没有发现呢？其实并不是技术做不到，今天的科学设备火星车轨道飞行器深空探测器全都是已经具备搜索技术特征的能力。它们有高清的相机、雷达、传感器，随时都可能在火星表面或月球某处发现不属于我们的东西。问题不在能不能，而是在愿不愿。相比在遥远系外行星上发现某种信号或巨型结构，我们似乎更难接受这样一个念头：他们曾经来过这里。为什么呢？因为那是近距离的接触这意味着我们不是远远的仰望文明的余晖，而是可能要面对真实存在的外星科技，就在我们身边。一旦这种情况发生的话，人类的反应可能不只是好奇那么简单，还有恐惧。它会带着政治上的不安、国际之间的猜疑，甚至可能被当作潜在的威胁。所以，许多科学家干脆避而不谈这个话题，
不是因为他们不感兴趣而是害怕一旦涉足就会被视为不严肃、不专业，甚至影响职业声誉。主流科技一直热衷于探索系外行星的生物迹象、技术痕迹，已经建立了一套严谨的模型、方法、验证机制。比如那颗曾经震惊世界的不亚吉安星，光亮忽明忽暗，一度被猜测是外星人建造的巨型结构遮挡了恒星光线。虽然最后被解释为自然现象，但它依然被严肃讨论。科学家们照样发表论文，媒体照样追踪报道。为什么这样就没问题呢？因为它远嘛，它是想象的、理论的、安全的。但一旦话题转回到地球附近的话，科学的门槛就会突然变得很高了。你提月球上可能有外星装置，别人就觉得你是在讲科幻小说，结果就是我们最有可能真的发现什么的地方，反而成了最没有敢研究的禁区。科学本不应该回避任何可能，只要外星科技在宇宙中出现过一次，比如就在地球上，那么它也完全可能存在于别的地方，甚至可能已经来过这里了。我们不能继续装作它不存在，只是因为谈论它就会让人不舒服。我们需要做的是不是恐慌，而是梳理已有的数据，建立清晰的异常识别标准。放开手脚，有可能最终什么也找不到，那也好啊，因为那就意味着我们有理由相信月球和火星表面在现在技术下没有大规模的技术遗迹存在，哪怕是这个空结果也是质上的一大进步。但如果我们什么都不做的话，那是真正的盲目。可有时候真正警惕的是不是那些遥远的可能，而是我们不敢面对的，是近在咫尺的真相。也许我们至今未曾发现太阳系中存在的外星技术的证据，是因为它们从未出现过，但有可能是因为我们从未真正睁眼去看。科学的本质不是证明我们想要相信的，而是要勇敢面对我们不愿意相信的。技术特征在宇宙中至少出现过一次，就是在我们人类身上。这意味着它并非唯一，也不该被视为奇迹。如果另一个文明曾像我们一样仰望星空，他们的探测器也许早已悄然来到我们身边，只是我们还没有准备好接受这个事实。真正阻碍我们发现真相的事，从来都不是技术的限制，而是心理的边界。我们会不会最终发现最深的宇宙谜题，其实就藏在最熟的地方呢？